只会走向荣耀的方向。魔法不听见，胜利的号角已经吹响。只有顺应风的方向，才能把剑送到更远的地方。剑过无痕，叶落无声。当手心凝聚风雪的时刻，你就魔法。 可是魔法师的浪漫。我隐没于黑夜之中，划破月色之宁静。随风入夜，伺机而动。等等。 这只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可要认真听讲啊！这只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可要认真听讲啊！海浪再恐怖，暴风雨再大，这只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。可要认真听讲，海浪再恐怖，暴风雨再大，我也不后退，我要保护我的王子，我也敢闯进去。 Yeah!
是不可能的。小小的一刻，可要忍。愿寒冰赐予你们怜悯。可要认真听讲哦。这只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可要认真听讲哦。海浪再苦，呀！风雨再大，我也多玩一场有趣的游戏吧。与我，暴风雨再大，海浪再恐怖，弱小，但我绝不退缩，我也不后退，我要保护我的王子。海浪再恐怖，暴风雨再大。我也不后退，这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可要认。哈！这只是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不要认真听讲。我是不可能会害怕的。可要认真听讲哦。我为你上的小小的一课，可要认真赐予你们怜悯。
圣地必将属于我。